记得有人话过，家系无可取代嘅存在。熟悉的笑声和你的背影，怎么舍得说我和你出发啦？临别成长，少年壮志。当一切变得安静，反而怀念从丑声。这光阴竟已留下了匆忙。暂别里学会了爱惜与争取。妈妈，仍能共见一面，虽然无声，但记忆中不改变，谎言不见就怕迟，仍能共见一面。此时此景是最好的表情，总是有你守着这份爱。